小年纪，真起如此暴躁，你是谁家子弟？是谁家子弟？谁家的，你不知道吗？不管你是谁，神庙中有贵人，任何人都能把神庙办。哎，痛苦啊，痛苦！来，开机，安静了，预备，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哎呀，毕竟从朝为官，你给我磕头认错，看在你爹的份上，饶你一次。少爷，我不给猪认错。看就行了。